手拿麦克风亲自向选民问候。选战最后关键一周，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赖清德启动全台大车扫，从屏东东港出发，陪同徐富贵进行车队扫街。有驾驶长按喇叭加油，支持者也在路边守候挥旗欢呼，更有民众听到广播赖清德来了，从家里冲出来要见他一面。首次车扫维安滴水不漏，除了防弹车外，前后两部安维车全程警备。我从屏东出发往北，美琴从新北出发往南，我们将南北串联，从南端出发往北前进总统府，有它的道理存在。更何况啊，八年前、四年前，蔡英文总统也是走这条路，这一条路是胜利之路。要复制蔡总统胜利之路，希望激起南部气势，连带催出中北部选票。但选战最后阶段，蓝白都喊集中选票打弃保牌，却又说要组联合政府，被酸根本相违背。处处都可以看到他们矛盾。那如果啊要筹组联合政府，大家只要看一看军界之乱，就可以看得出来了。谋求的是个人跟政治的利益关系啦。某红蓝白选举考量，但赖清德也有危机感。一向最挺绿的一届选票传出不满，民进党这次不分区名单，加上蓝营积极抢攻，一届选票松动。我是来自一届，对一届所面临的各种困难最了解。我也是最有诚意、最能够解决一届各项问题的人，不要相信为了选举才乱开支票的人。选战最后关键期，赖清德陆战冲刺，大本营南台湾出发，全力拼战到最后一刻。台视新闻黄燕姐、袁博、屏东采访报道。